好，现在我示范，像我做掉完卷线器的部分，我会稍微用清水稍微微冲一下上面的盐分。啊，记得这个线背要把它转紧，要把它锁死，然后大概冲就好了。也不建议说你整个泡在水里面，这样其实也对卷线器不好。其实一般卷线器的防脱水能力其实就真的很强，你这样冲它几乎不太会进入机身内部，尤其线杯部分，线杯我会冲特别紧，因为我这个都掉 PE 线，它很容易卡盐分，所以我冲得特别干净。大概这样冲好外表。外表冲好之后，就稍微卷一卷，把多余的水分卷掉。好，再来就是用一个干净的布把它外围做擦拭。Hello， 大家好，我是阿元。有钓友问我说，卷线器都怎么去保养，或是内部的比较更精密的拆卸保养部分啊？我今天就分两个方式去呈现。第一个就是外部的保养，我刚才影片中有介绍，就是说用基本水去冲洗。然后也有一部分的人认为说就是用油去做清洗，它有专用油，我只是拿我习惯，我都拿这个比较便宜的这样喷一喷也是可以，就是看你自己的习惯啊，没有说哪一个方式好，哪个方式不好，因为这两个方式其实都有它的用意在。因为你用油去做清洗，它的那个内部也比较不会那个跑到人家说会跑水啊。可是基本上现在的卷线器防水都是我个人认为做的都不错。你不要说整颗掉进海里面或泡到水里面，那我就觉得另当别论，你可能就要去做拆卸的保养部分。那一般你今天做掉完，你今天下大雨啊或怎么样，我觉得它基本上放上了防泼水各方面机构线。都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包含就是说，我不知道你们买卷线器有没有去看它的一个原厂说明书，大概在这里。它这个部分也有我大概去做翻译啦，大家有没有看到？大概在这个部分，它大概是讲说，这个部分就是清洗掉，用莲蓬头清洗掉表面的盐分是 OK 的，因为官方他们的说明书就放在这边，所以说我就照程序他们清洗。再来就是说我今天我的 PE 线，它会比一般尼龙线更容易卡盐分，所以说我会习惯说每次做掉完 PE 线，记得这个上面的这个线杯这边锁死，让它不要跑水到中心。锁死之后，我觉得它这个构造很简单，你去进水，我觉得也不会是影响它的品质或会坏掉，或不会。所以说，我都觉得说这边是为最重要的部分，因为它的设计部分这边接缝处很容易去产生盐分，就是会卡在那边，导致说你线杯会锈死。我不知道各位钓友有没有从 Larissa、Disciplina、Hyperforce 还是铁牛，都一样会有这个问题。不管你用到什么梦雾的线杯或什么一样，因为它就是设计说它这边接缝处就是盐分会在那边积在那边，所以说我做掉完当天回来有空的话，我都会尽量说尽快去做水的淡化它。有些人也要喷那个盐分的淡化剂，那些其实我不知道可不可以，可是说它就是不要让盐分去咬死它的金属部分就可以了。我的习惯是用水冲，因为为什么用水冲？因为用水冲它不会上到 PE 线。有的是要用喷那个 PE 线专用的保养油，那它保养也不知道会不会保护到线杯的会不会锈死啊，那是一个部分。那很多人就说也是用油去清洗，其实都可以，那你自己习惯。那这个是一个部分啊，保养我就是刚才影片有介绍，我就是外观。那关节的部分，外观基本保养关节的部分，其实它原厂他们有这种两个，一个是类似培林油跟轴承的那一些部分，那一个是类似齿轮的，齿轮比较大齿轮，或是一些比较要那种固体固状的那一些，类似我们说的类似牛油啦，它可能比较
比较粘性比较够，可以残留在上面比较久，所以说会保护效果比较好。那这种培林油就是因为它要润滑系数比较好，就是它是很薄的，它类似这种 W40啊，喷出去很水状那种，它就是要润滑效果好。可是它就是残留在上面不会太久，就是你可能做掉一段时间，你可能就要再去喷，保护它的培林的那个效果。那保养部分很简单啊，因为你买的话买一组的话，它上面就有写啊，什么部分喷红色的啊，什么部分要去喷蓝色的，上面就是很基本的啊，你就是照上面轴承的部分，有时候久的时候我这边会拆起来去喷里面啊。今天就不介绍这部分，因为这个盖子要推出去，这里面还有一个螺丝，大概在这个部分有个螺丝。那拆卸这个算是很基本的啦。那网络上应该也有很多影片。然后今天我分享我自己发现的一个问题，就是因为Shimano BB X 的卷线机都是有一个，我不知道是不是通病，还是说正常的消耗。它会有一个切换手刹车机制切换不良的一个部分，我不知道很多钓友你们有没有碰到过，就是做掉一段时间，你在做旋转的时候，它会有那种很大声的机轮声，那就是你的刹车机制切换不良啊。我这一颗其实我刚买来没多久的时候，做掉大概3个多月至半年就开始有那种问题了，而且相当的明显啊。后来我就是分解之后，自己调教完的时候就变得正常了。网络上很多那个高手，他有在处理这个啊，这个部分就是关键到说你今天你自己的 DIY 能力，跟你今天你有没有自己有一些基本的机械的基础概念，我才建议你去做这方面的尝试，因为拆起来的时候。你如果说你没办法去做调整好，然后你再叫人家帮你处理，人家可能也不太想要理你这个问题。你一开始如果说有问题，你跟他讲，他帮你处理，你因为这是算是有一些技术层面在里面，你给人家收个技术费，我觉得都很合理。但是因为我自己是对机械还算有一点了解，因为我类似这种我工作性质类似这种机械的方面，所以说我那时候碰到这个状况，我就跟朋友讨论说，哎，要继续保养，还是说什么问题这样自己去抓？那时候我就有跟网络上一个 FB 里面很厉害，一个专门是说 BB X 的那个大哥买了一个特工，特工有分3000起以下的，就是2000起以下1700的那种小海波，它是小颗的。那我这个是2500起以上的那种，对应在一般的正常的海波或铁牛、拉力萨、Dispina。都需要这个特工才可以去参照里面那个机制，所以说等一下我就分享说我之前碰到什么问题，给你们做参考看看。可是你们要自己评估说你们有没有办法去达到那个方式。那我现在就是做分解的部分，第一个就是先被拆起来，那它先被拆起来，不知道你们有看到它这边有个弹簧。小弹簧跟一个轴心啊，那个弹簧部分你们拆卸的时候要很小心，这样不知道看得到，因为它这个零件很小啦啊，你如果说你今天为了拆这个东西喷出去的话，你找不到的时候，那是不是很麻烦？稍微用力这样就出来了，有没有？这样，那你就放在旁边，然后中间这边就是它一个横向的插销，就可以抽出来了。抽出来这样，那抽出来它里面还有一个塑胶套管，大概是这样。位置你们要自己稍微记住一下，因为我常拆我就会知道。套管留下来啊，再来就是它这个海波就是17年过后，它又有延续铁牛的这个啦油封，就是它做防水的一个我们说的欧林啊。17年之前好像没有这个东西，我不知道对不对啦，因为我不是很专业。它就是有一个做这个防水性的一个油封，然后螺丝2颗的那个
有风的螺丝。那你们如果说真的有能力去做 DIY 拆卸的时候，你就这个盖子，看到油封的盖子，然后还有一个油封，这个记得不要把它弄破掉，弄破掉可能要叫料件就要一等，可能就要等好几个月。有时候日本来的东西，那拆解好了，那大概是这个部分嘛。那这个部分，我建议你，如果说拿了工具你尽量不要太尖锐，会去伤到。如果说你有套筒，也是可以。我记得是它这个是逆牙的，就是所谓逆牙，就是顺时钟是锁紧，逆时钟放松。它是逆牙，就是逆时钟是锁紧，然后顺时钟是放松。那我现在顺时钟把它放松，放完了，它就是一个螺帽。那这个上面这个线杯的部分就可以抽起来了，抽起来大概是这样。因为我之前都有保养过了啦，所以说它几乎里面也是很干净啦，都是我之前也上过薄一层油。那记得它有个垫片会粘在这边，你不要掉。一个垫片，一个同色的垫片。那拆起来的部分就剩这个就是一个它里面手刹车培林的一个机制。你看哦，我刚才如果说照我那个方式去冲水，其实你们不知道有没有仔细去看，其实里面都没有跑到水。照我那样冲法，刚才去做保养这种线杯的冲洗方式，你看里面几乎都没有进到水，都是干的。那再来就是说，你不管拆卸全部的东西或哪里，你就是现在就是要有个这个特工了。你没有这个特工，这个上面这个叫什么名称我也没有很了解啦。可是它拆不起来，你就更不用说你要拆像这种下面的四盖，下面的四盖就是这边一个螺丝嘛，人家拆这个螺丝只要硬编不下来，其实没有，它在手刹车下面这边正下方，这边还会再锁一次，所以说你这个做拆起来，你才有办法去分解这个手刹车机制，你会比较好控制啊，不然你直接拆，其实慢慢抽可能也抽得起来，只是说不好抽啦，可能你也装的时候你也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装好，所以说就是要这个特工。好像也是这个就是正牙的，就是逆时钟放松，顺时钟是锁紧啊。我现在是逆时钟，这边刚才有个铜套，我忘记讲了，它是套在这边的。啊，现在这个机制起来了嘛？你看，它就是这边就是手刹车的机制。它的摩擦的地方啊，你的手刹车的刹车皮去刹住这个的部分，那这个就是特工的一个螺母，它上面有打薄的防松胶啦，因为我没有很常去拆它，我就不用再打了。这个机制啊，这个培林有时候记得这边可以去上点保养油，因为我之前都上过，其实你看油都还是蛮多的。好，这个部分啊，这就是关键了。哪里关键呢？就是手刹车机制，这个油封我先拆起来，因为我这个常常拆，我都知道。所谓的手刹车机制做动就是跳开，刹住，放开，刹住，放开，刹住。放开，刹住，有没有？那我等一下会另外一个影片给你们看，就是它手刹车机制跳不开的状况是怎么样？就会你会常常到你旋转的时候磨到棘轮，那就是原因，我也没办法跟你100%的保证。可是我自己测试的结果就是说，在这个部分的弹簧，你要怎么去做调整，让它做到一次性定位。
这样就有一次性定位了。那我等一下一个影片，它就是没办法做定位。那时候我光是拆这个弹簧，拆装大概都已经六七十次了。所以说你们要去解决这个手刹车机制的问题，必须你们自己能力要有相关机械常识，不然我是建议你还是给专业用，因为你到时候弄到这边弄到很烦的时候，拆来拆去拆不好，那你这边又花时间，我觉得就是很浪费时间啦。这个就是手刹车机制问题啊。那调整好了就会像我现在调整的部分这样，就是一次性就到位。那不会像说我另外那个影片，就是它没有办法做到一次性到位，就会有那个问题。那基本保养的部分，就是因为我这一颗我自己都有在保养了，所以说很多部分其实我上面油都还够吧，我只是大概基本调友在问我就做给他看，像这种中心这个齿轮这个地方哦，就是稍微喷一点，这样，不要太多啦，因为这一般油就够了，你喷那么多也没意义，因为它太多它也留不住啊，因为我之前都有保养过，然后螺丝的部分就是拆解这个整个手刹车机制的这个座，这个如果坏掉也都可以有单卖的零件都有去处理。可是，一般我是建议，如果说要做维修保养，你还是可以专业做，因为你如果真的对这个东西不熟的话，你这样拆起来，你或者是要装回去，你难度可能就很高。因为我之前有去研究卷线器，所以我这个很常拆之后装回去，对我来讲不是什么问题啊。我都会检查说我今天有拆起来，螺丝有没有松掉？因为其实卷线器能不拆，我建议你不要拆，因为原厂它出来基本上都会有上一个叫做磅数扭力，他们可能都有一些小工具是有扭力值的。你那个工具下去之后，比如说它要几吨的扭力值的那些很微小的数据我们是用手去锁，它当然绝对是有误差值是因为之前我也分解过，它里面有上油，所以说我也没有在做这个分解现在我拆解到这边的部分，这一颗是一个螺母，那这个是螺丝，这个螺丝放掉之后，螺母从那边推出来之后，这个手刹车杆就会起来起来之后里面就有一只螺丝，可以你去换下面这个饰板盖，不然你一般这种然后拆这奇怪，然后拆不起来，硬掉要断掉了，那是因为正下方这边还会有一只螺丝。那因为里面之前我都拆过，我都有分解保养过，我就不要再做拆解，因为里面真的很细部，然后影片这样会过长。主要就是刹车机制，你要怎么去调整好。那组装的部分就很简单的，就是看你怎么拆解回去，你再给它锁回去。我等下就是做快速的示范，怎么去把它完成因为这个东西就不是到很重要了。好，现在就是做回复的部分这刚才你就是拆起来这个油封嘛，你一样把它原位的装回去，记得不要装回去，不要去压到或怎么样导致它变形，的话，它就效果就不好了，就没办法做那么好的那个密封的油。好，这样装好到这个部分因为基本上这个我都已经有保养过了大概喷一下，大概是这样，让它有一层薄薄的油就好了，因为油的东西喷太多，它也是会产生有阻力的问题基本上是有就好了。这样润滑的效果这样，因为你太多其实也没有作用它也是喷出去因为油多少它就是固定在那边做旋转嘛，这个机制就是你现在就复原上去这样，套上去，就是它这个专用的螺丝。刚才有讲到这个是正压，所以说你就是要
顺时钟去做锁紧的动作，顺时钟。至于磅数多少，因为我们没有扭力值啊，没办法告诉你磅数啊，我都是自己用手大概扭力多少 G 大概抓一下，我大概抓一下，大概是这样啊，差不多是这样。那再来就是这个有一个套管，套在里面。那坊间这个东西有去做升级套件，就是升级铁牛的培林，它这边可以安装一个培林座，让你整个在运转中会更加稳定啊，不会像为了人家说从拉丽莎、Despina 跟海波跟铁牛，它每一颗旋转的方式跟震动感都有差，就是因为它越顶规的培林越多。它整个支撑住更加的稳定，它整个运转就会人家说怎么那么绵啊？但是因为它培林比人家多颗啊，你如果说海波全部它升级这样，它也不会输铁牛的那个稳定度啦，我相信是这样，因为坊间很多人改之后说效果不错因为我都用原厂，我没有习惯再改，我都用原厂大概是这样。那这个部分最重要是你要安装这个点，这个点一个重点，你等一下就是要去对这个有点，不知道你看得到吗？你这只要旋转到这边，你就会比较好看，比较好去对了。它这边有个洞，有个缝，不知道你们看得到吗？有个缝，对后面这边，因为等一下你在插入的过程当中，你就是要对到这个点，它这个才会产生作用，不然变的话，你要随便套下去，好像变没作用。然后你要抓中间这个角度，它这边是有形状的，不是每个角度可以进去的，转到特定的角度，成这个一支线，你才有办法套路啊。我套进去了，可是我这个没对到，你这个稍微把它拉过来，不知道你影片看得到吗？这个要套进，看那个一个插销类似要插到这边，你们看得到吗？插入这样就差不多算完成了，你确实有去插入到，因为它才会有作用。你自己稍微再看一下，确定有，对，转一圈确定有哦。那你再上这个螺丝，这个螺丝就是刚才我讲的，它是逆压的，它是放松就是锁紧，它是逆时钟的，逆时钟。紧度你就是大概你那时候拆下来的时候，你自己要稍微抓一下，因为这个东西我建议不要太紧了，因为它这个东西塑钢类的，它原厂我记得它锁的时候也不会到很紧，大概你抓一下，抓一下，因为等一下你还要再套这个垫片的这个盖子，它不是每个位置可以，它只有几个点可以下去，所以说这个螺丝还是要做微调，你这个盖子才有办法去对到你要的位置。不知道你们了不了解我讲的，就是这样。你看现在我套下去了，上下点对不到啊。它有几个位置可以让你转对不到的话就是松紧度你要去做调整啊。刚好抓到它要的那个位置，可以卡锁这个螺丝就 OK 了。
像这样，你看差不多了，上下点。就要一直去做微调啊。现在微调到这样，你看，这就刚好可以放下去，因为它类似有个我们说 logo 啦，它就刚好卡下去这个缝里面了，就很准这样卡下去。啊，你已经调整好这个位置，对不对？那你就要刚才装这个拆下来的油封。那我这边我会习惯喷一点，因为油封的东西要润滑，在这基柱我会喷一点这种薄的，再把你这油封安装上去，这样。安装上去就是我刚才看的这个盖子，因为刚才已经调好角度了，现在下去你看就刚好了。那刚好下去的时候你就直接锁这两个，因为你前面拆起来的部分。像这种塑钢东西有紧就好了，你不要说啊怕会松怎样硬吹啊，牙很容易就滑掉了。你手刹是机制，不管你再怎么转，它不能有那种这样切那种棘轮声，它有那个声音就代表它切换不良了。好，那既然这个就很简单的，就是你安装这个塑胶这个套管，因为你刚才拆起来，你就要套回去嘛。那跟这个一个插销，能看得到吗？插进去，这样。再来就是这个很微小的弹簧，切记这个拆解的时候你一定要注意，然后喷出去你要找可能也找不到啊，要定个料，不知道有没有推到底，推到底它有个卡榫，有个小的卡榫，你一定要进入到那个卡榫。你没有靠近那个卡榫哦，这个弹簧容易就弹出去了。这样，大家看到吗？好，你确定有卡紧的时候，你就推看，它不会掉出来就 OK 了。那就是这一次就是这样就没问题了。啊，你保养部分就是上个油就是最重要，我觉得因为常常会卡盐分，就是这个导环，你久也可以拆起来去做大保养。啊，一般就是你直接去喷了，直接去喷，这个弹簧不要给它去咬死。培林的部分就是喷，因为培林就是要润滑。那如果像这个部分就是喷厚一点油，让它里面有多余的油去做润滑。那你先决条件就是我刚才冲洗完，你要水分完全沥干，你才去做去喷漆的部分，才去做喷油的部分，这样，这边一样。那我习惯是这边也会上一点，让它减少摩擦力，一点点就好了，多余的擦掉。这样，把
多余的擦掉。大概就是这样。那999的时候，你可以去齿轮箱啦，齿轮箱喷油的部分，我记得好像不知道这一颗还是这一颗其中一颗螺丝拆起来就可以直接喷进齿轮箱了。那个因为我之前都已经分解过，所以说里面我觉得蛮多油，我就不去拆解。我忘记不知道是这一颗还是这一颗，网络上也应该也有资讯可以看得到。只是一般我也不会很少去建议去喷这个，因为你这个它上面这个其实也有做一些防松，你拆解过后的时候，它的密封效果可能会变差，也有可能会渗水进去啊。因为原厂它油就其实抹就抹往后了。那这样基本的保养，这样我觉得目前用到现在都没什么问题啊。那主要就是说。切换机制这个部分，你们自己要去评估说有没有办法，或者是你有这个工具啊之类的，不然我是觉得还是交给专业的啦，因为这个东西，除非你很有兴趣啦，你要自己去搞这个。那时候我搞一搞，大概花了1天多才把它搞好，不然切换不良，你用起来就觉得很 K 啊，奇怪这种。卷线器也不是低价产品，怎么声音会这样怪怪的那种，也用得很不开心啊。那今天简单就是分享到这边了。那有什么疑问，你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那我会懂的，我都会告知你们啊。先决就是我刚才强调说，你们自己有能力再去做这个事，不然你到时候你拆一拆装不回去，那你又要叫人家去帮忙你，又不知道要怎么，人家不知道怎么帮忙你。荧幕前跟在荧光幕后面，那要怎么去做指导，真的蛮困难的啦。啊，你如果说你都基本上保养都已经固定有在保养了，那其实那个部分应该还好。对啊，今天分享就差不多到这边了。那喜欢我影片就订阅、按赞、分享哦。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哦，拜。